我们一直都在做选择，只不过我们自己没有感觉到，因为那是无意识的选择。一个妇女最近常常头痛，但是医生检查不出来她有什么毛病。各位，这是为什么？因为她不是生理的因素让她头痛，而是因为她最近离婚，她又不好意思去告诉人家我离婚了，或者说我为什么离婚，因此她就选择了头痛来发泄她的情绪。我希望各位要有这样的认知，你会胃痛是你自己选择的，你会头痛是你自己愿意的。很多人选择胃痛来逃避工作，很多人选择头痛来避免说他不情愿说出来的事情，甚至有人选择自杀，自杀也是一种选择。我们长期以来，因为我们有情绪，我们必须要发泄，而发泄的管道是什么，我们又搞不清楚，所以长期以来，我们多半是不知不觉的选择了生气，选择了打人，选择了自暴自弃，或者是酗酒，甚至经常感觉到脾气不好，心情恶劣。我今天很明显的说出来，这都是你自己在选择。一个人很坦然说，哎，我最近刚离婚，他就不会头痛，他不敢讲，又怕人家知道，好像人家每个人看你那个样子都不对劲，所以你怎么办？哦，头痛头痛，来逃避现实。我们一定要搞清楚，一切一切不是别人在做决定，都是你自己在做决定。还是那四个字，再重复一遍，自作自受。你会失败是因为你选择的失败，你要成功是因为你选择的成功。大家一定很怀疑，有人会选择失败吗？我告诉你，失败是你选择的，你不要推责任。因为在我们面前有好几种选择，一种是很顺利的成功，一种是波折的磨练的成功，一种是波折的磨练的失败，一种是一下就失败，都可以。我拿一个最浅显的例子，如果你去拜神，你会怎么说？你说，神啊，你一定要保佑我这次出门一切平安，不会遭遇到任何的意外。但是你的心里会发出另外一个信息，说不可能啊，人那么多，车那么多，你根本没有办法控制，你会否定你自己。一个人想成功的时候，都是自己否定，说以我的能力可能吗？以我的运气做得到吗？你就把自己的选择否定掉了。我必须要说明了，嘴巴的能量绝对低于你心的能量。你看为什么我心没有指这里，我指这里，这里是心脏，那是跳动的东西，那跟心什么关系？真正的用心，用心就是动脑筋的意思，就是意识的，你的意识把你否定掉了。所以一般人呢，嘴巴都讲要成功，心里想的都是要失败。因为失败你比较没有压力，成功你的压力会越来越大。你要对自己坦白，一个成功的人是走向不归路的，
因为你下不了台。所以我们常常错误的观念认为说，我要成功，我要成功，最后怎么会失败呢？就是你自己把自己搞失败掉了，跟别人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们选择自杀，因为自杀不是他杀，不是别人杀你。你想想看，平常你有那个勇气拿一把刀子往自己身上戳吗？没有了。你没有很坚强的意志，没有很坚强的选择，你怎么做出这个动作来？做不到啊。我们最好要把它改变一下，变成有意识的选择，从无意识的选择变成有意识的演化。所以我们现在要读进化论，不要完全接受达尔文那套思想。人类刚开始也许是上帝造的，我们不知道，因为这是死无对证的事情。也许是动物进化的，也死无对证。但是我们必须要了解，现在的人类他要有意识的演化，这是个非常新的观念。我们对别人要负责，对自己也要负责。我们不能这一辈子白活了，不能。一句话很重要，就算有前生，就算有后世，这一辈子也是唯一的一次，无可取代的。你一定要重视今生今世，否则你对不起自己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你就要用有意识的来取代那种无意识的，而这个你自己是做得到的。所以我们要有新的价值观，我们要认识新的危机，还要培养新的能力。比如说我们接受罪人，但是不接受罪犯，这什么意思？我们不能因为他一次的错误就全盘否定以前的事情，但是偏偏我们经常这样做。难道一个人不能犯错吗？孔子都说得很清楚嘛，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。孔子要求的不是不犯过，而是不要重复的犯过，叫做不恶过。做错了汲取教训，以后绝不再犯，你就好了吗？就不必再说我老做错做错，不必的了。人家也没有权利骂你。我们现在不是，只要他偷了一个东西，然后以后所有人掉东西都说是他的，就很冤枉。我跟你讲，有一个人，他有一把刀子是他最喜欢的，有一天他怎么找找不到，就想到一定是有人偷的嘛，不然我东西怎么不见呢？他就到左右邻居哪里想找谁偷他的刀子，然后他一看每个人都是可疑的，这个人好像也是他，那他还是他，每个人都是他，为什么他就不承认呢？他非常气呀，倒霉，跟机器人在一起。结果他回家东翻西翻，翻到那个刀子，然后他出去一看，每个人都不像偷子，都很可爱。那这是很主观的。当你怀疑谁的时候，那个人就越看越像。人就是这个样子啊，我们不能够因为他做错一件事情就把他划定他就是这样的人。可是我们大部分人有这个毛病啊，小孩一次错误你就认为他是坏孩子，这是不对的。他有很多好处，为什么这件事情他就可以承担一切呢？那现代人呢，现代人呢，你要特别小心，就是反弹比以前强烈。以前你骂他，他了不起骂你几句，甚至他会忍住，现在反弹的力道是越来越大。所以我们希望各位知道，选择的能力是越来越重要。我可以讲一句很明确的话，就是说每一个人都有机会，机会多得很，只是我们不会选择而已。
什么叫做不信？就是因为选择错误嘛。你看一个男人，你可以看到很多女人，那你为什么干挑这个人跟他结婚？那谁叫你啊？你机会很多啊，但是你选择的这个，那你痛苦一辈子，怪谁？怪你自己吗？所以为什么中国人讲婚姻一定要门当户对，就这个道理。当然现在有很多人反对，那是他的事情。新的时代更要门当户对，因为我们都讲过一句话而已嘛，爱情是没有条件的，但是婚姻一定要有条件。婚姻没有条件，那就很快就离婚了，而且离婚会养成习惯的，离一次嘛，再离一次嘛，第三次再离嘛，啊，了不起都离几次了。人家没有离婚的人，他没有这个习惯，他没有这个选择，他就不会选择离婚。离婚是一种选择，搞婚外情也是一种选择，都是你自己的选择。机会多的是，要看你会不会选择。当然我们今天都很重视培训，这是好现象，但是培训什么？培训什么？培训你选择的能力。我们现在不是，后面很糟糕，是学一套回来就要用，那你完了，你一定完了。因为他讲的是一般性的，他不会针对你的，他没有针对性，他是针对性不够的，他对你不够了解，他怎么可以替你做决定？没有人有权利替任何人做任何决定，哪怕是爸爸都不可以决定儿子的一切，这才是新的观念。我们找一个时间，大家都要做的，就是把你原来的观念把它整理一下。我说清楚一点，你家里有一个抽屉，你多少年没有整理，好的东西都把它压坏了。你看我们常常看到一个信封，看到信纸好漂亮好美，我好喜欢的，买回来舍不得用，就压在抽屉里面，十年以后拿出来全不能用了，糟蹋的好东西。我们都在用坏的东西，都在糟蹋好的东西，很可笑。这是个抽屉，你从小乱七八糟的观念都进去，从来没有整理过，从来没有整理过。家里面的抽屉几年都要整理一次了，你这个抽屉十几年没有整理，那里面不乱七八糟吗？所以为什么很多人他就很矛盾，他自我相冲突，他最后理不出一个头绪来，就是这个脑袋瓜从来没有整理过。所以大家回去拨一点时间，把你的脑袋拉起来，你不要真的去拉哦，哎，拉起来，倒，把所有观念都倒出来，让它空空的，然后每一个道念看一看，合不合现在的要求。合的再放进去，合的再放进去，不合的丢掉，就很好了。把你原来的情绪负债，把它重新该还的还，啊，不必还的就把它丢掉，重新整理一下。人生要紧的就是什么？就是时时刻刻要有一个重新出发的机会，叫做自新，自己过一个新生活。一个人活到老就要学到老，活到老学到老的目的就是要常常改变自己的观念。我们讲过说，我们现在很怕跟老一代的人把你的子女让他养，但是我们事实上没有老一代人帮忙，你根本照顾不过来，这是个矛盾。那怎么办？那你想办法去调试的。你要求老一代人改变观念，除非他自己愿意，否则你做不到。所以我们会讲一句话，一个人年纪大了以后，你有两种可能性。一种你是家里的宝，你看家有一老如有一宝，一个是家里的贼，
因为老而不死就叫贼。这就孔子说了嘛，也不是我讲的。就说一个老人家，你老用你的老观念，你增加大家的麻烦，你是贼嘛，老贼。哎，这个老人家他不断的更新他的观念，他能够现代化，他为年轻人所欢迎，他就是宝嘛。人都是自己在决定，所以我碰到很多老先生老太太，我都跟他讲，我们都是老人家，你自己要选择，你要做贼还是要做宝，就解决了。做父母的千万不要在子女面前去批评自己的上一辈，千万不要，因为他将来照样批评你，因为这是最好的以身作则嘛。你要告诉他，奶奶是很疼你的，但是他疼你的方式跟我疼你的方式是不一样的，你要有不同的选择，你要有不同的尝试，你长大以后才知道你要怎么做，就对了嘛。就不能说哎，奶奶那个不行了，那不行，为什么你要跟我在一起呢？所以我们一小就遭遇到很多不幸的这种处理，就是大家都没有整理这个脑袋。我们一定要记住，观念要随着时代而进步，这样才叫做与时俱进。不然什么叫与时俱进？与时俱进不能变口号啊，就是说我活一阵子，我就要整理整理，把我的脑袋瓜改变一下，然后让我能够适应现代，我能够做一个大家欢迎的人，那我就是宝了。人类已经开始了，全世界都知道，这一波的人类，特别是二十一世纪，跟以前二十个世纪的人类都是截然不同的。我们一定要有意识的来改变这个宇宙，而不能听天由命，不能。过去的人类，他重在繁殖，他重在生存。现在不一样，因为过去的生活条件实在太差，人类的科技不足以解决我们的问题，所以我们以前都是戒慎恐惧，然后能够求生变成第一要求。现在不是，现在各位一定要记住，我们要过的日子是要提升自我的价值。提升自我价值的第一步，我说出来各位会吓一跳，就是少抽烟。你看全世界以前都抽烟，很少人不抽烟，但是现在你去看看，越来抽烟的人口越少，尤其在冷气房里面，你没有权利抽烟，因为在一个密闭的空间，它的空气是不停在这里转的，它根本就出不去的。人类应该打开窗子过生活，但是现在我们为了舒适，其实不是为了好啊，我们也用好字，你发现我们人类的适应能力越来越差。你看以前我们没有电风扇，我们照样过日子，以前我们没有冷气，我们照样过日子，现在有了电风扇还不行，有了冷气也不行，人类的弹性越来越小，人类的适应能力越来越差，我们是退步，不是进步。以前你把中国人随便丢在那里他都活得下去，现在开始有条件了，这个不对那个不对，这个我吃不掉，那个我不要，你变成有条件的生存。我们本来是无条件的生存，现在越来越糟糕。这样一来，我们面临了几个危机。第一个，我们对石油非常依赖，但是石油快要用完了。为什么石油一直涨价？这次如果不是在新墨西哥湾又发现一大片油田的话，我们今天已经完蛋了。但是石油毕竟是有限的，以前我们没有石油照样可以过日子，
没有电灯点蜡烛，没有电梯走下来，现在你为什么不回家？我怎么回家？为什么不能回家？我家在33楼，爬到上去就下不来了。以前了不起5楼6楼嘛，这动不动33楼，那你爬上去你下得了才怪。以前没有电我们不在乎，现在没有电我们就活不下去。你慢慢去发现人类的能量到底是越来越强还是越来越弱，我们生活能力越来越差。我在美国的时候碰到停电，那才妙呢，因为美国人都是一个礼拜上街买一次东西，所以他的冰箱都非常大，家里甚至有2个大冰箱，里面塞满的东西。一旦停电完了，全部臭了，全部坏了，你找谁啊？我们这一停电要吃的照样买得到，你那边一停电什么地方都停电了，你到那去买，家里东西又坏了，你怎么过日子？所以只好去买干冰，买干冰回来保持一段时间，也没有办法。我们这里只要碰到什么灾难啊，停电，那个电力公司都是最快时间把你抢救过来的。美国没有，我在美国好几次碰到台风还没有来，它先停电，它先停在那里。一停电，你打电话去说怎么停电，他说几百万人都停电，也不是你家停电，你急什么？他可以跟你讲嘛，不像中国。大家老把美国想象的好像很美，其实你去过日子看看。人类要尊重自然，我已经讲过，越有能力改造自然的人越需要尊重自然，你要顺应自然的法则去创造。我有一次在一家观光饭店，我就跟那个老板讲，我说你一个月水费啊要多花1/10。他说你怎么知道？我说你那个水龙头啊，右手边呢、啊、是冷水，没有错，左手边是热水，这大家都一样。可是这个冷水的开关呢、啊，我们习惯都是这样的，它是专这样的，所以当你每次要关的时候，都会哗一下。开得特别大，1/10就流掉了。我说这不叫创新，这叫乱变。我们现在都在乱变，可以创新，不可以乱变。你那个水龙头就是要让大家就知道这方便开方便用才叫水龙头，现在不是每个人装的那水龙头都是让你进去搞半天开不开，最后不想开他就喷出来，搞得你全身都湿掉，这算什么嘛？对不对？我们的产品都在乱变，变到你不知道怎么去用它，这是尊重消费者吗？这是虐待消费者。但是我们都在这样做，可以创新不能乱变，可以有意识，但是不能我高兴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不可以。我想我已经慢慢在说什么叫做合理，就是要尊重现实，然后要有前瞻性，这样才叫做创造。不能说以前我通通不管了，我弄出一个全新的，那人家没办法适应，你要怎么适应？也不能说以前这样我就永远是这样，那太保守了，那人类没有进步，两个都不合理。所谓合理，就是从旧的开出新的来，你不能完全照旧的，也不能完全照新的，因为我们都没有办法适应。我们会尊重旧的，然后我们把它导引出新的，我想这是我们共同要努力的地方。你看我们现在过节都不知道过什么节，不知道过什么节，
但是慢慢已经在调整了。我们以前的节日是所有人听一次都记得的，中文过节一月、三月、五月、七月、九月，一年过五个节，你看多清爽，因为手指头就有五个，所以中国人经常用五来处理事情。一月那就一号嘛，太简单了，就是过农历节，我讲的都是农历的。你看我们中国以前的这种规律性多清楚，一月一号春节全家团圆，三月三号，三月就是三号吧，清明节祭祖，你会忘记吗？五月就是五号，端午节划龙舟，七月七号七夕，九月九号爬山登高老人节。那为什么十一月十一号不来一个呢？因为快过年了嘛，大家好好准备嘛，天气那么冷又出来搞什么花样，没事了。讲一次大家都清楚啊，哪里像现在搞半天还不知道哪天是干什么的。人类有的地方是进步，有的地方是退步，退步的要把它保证，进步的要加以规范，大家情绪很稳定，然后过得很自由自在，不管你赚不赚到的钱，你都很有尊严，不管你有没有成功，你都很有价值。因为今天我们什么叫成功啊？其实是很荒谬的。你认为的成功，人家也许一文钱不值，那你又算什么成功？你看街头小混混，他也很成功，那他的成功对我们来讲，他根本就是破坏了。我们很难的有共同的看法，而且不必要。这点我要稍微说一下，假定我们人对所有的看法都一样的话，人也会毁灭。因为生物科学已经告诉我们，物种是要多元化才会生生不息，人要有白的有黑的有各种不同的种族，人要有不同的观念，人类才会生生不息，否则呢就要毁灭。谢谢大家。